讲的蛮好的、啊。娃娃讲的乱来啊、哦，不理乱来。好，我觉得乱来是一个对我来说人生中非常重要的一件事，重要也需要的事情。对啊、嗯，我当然不是鼓励学生在学校乱来，但是在有程度的限制下乱来是非常快乐。是，对。当然我们可能会有时候会躲教官，有时候会怎么样，但是那都很有趣。我觉得最有趣是，以前在建中的时候，反正那时候会要扎衣服。就是、就进学校要扎衣服，是，然后因为我们都很会闪啊，然后就有一次教官就躲在草丛里面，教官有那么小一只可以躲在草丛里面，对，那只教官比较小。等待星星对我闪烁，还剩。